你先把拿出来先啊。引头呢？再把鱼物拉好啊。这引头呢？怎么死啊？哪里去？我看看那根呢。把鱼物拉好，准备呀、啊。准备把鱼物搞好。就在这里。大家早上好，我是钓上阿浩，我是钓上阿浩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精彩节目，对，早上开始，这是荒岛求生，欢迎大家，对，今天早上的是7点钟，欢迎大家来到直播间，嗯。来，快钓，快钓！谁钓？你钓嘛？钓啊！谁钓都一样啊！对，是，谁钓都一样啊！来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浩，等一下啊。嗯，这是早上几点钟？看一下几点钟？早上5:57啊。5:57啊。对，这里发现一条大货啊，钓上来，给个双击，加个关注啊，深山老林，中了没有？我操！别着急，妈哟！别说粗话，嗯，把凳子撸了，钓上来随便你。我去。别慌啊！不要慌，看到了，1斤以上啊！1斤以上，对对。就在这个洞啊，真不容易啊，那么大一个洞，走路都走了差不多1个多小时，来到这个水库里面，他上来了，上来了，哇，这个洞标准的鳝鱼洞啊，听到声音没有？他嘴巴是不是咬钩啊？啊，他是用嘴巴吸啊，吸更好啊，这个猛啊，这个不得了啊，这刚刚没不知道社会的险恶啊，我们要教他做一次，是不是？就一口了。感觉重了，你放进去嘛，放下去，放到水那里。这有毒物呀！上货，别慢，别急，我来抓。我操！漂亮！我靠！记得给个红心，给个双击啊！点头像，进来看精彩户外直播。我靠！666可以不？666可以不？你放心，我抓住的东西会跑吗？我靠！这么长！是啊，这么长！我靠！牛逼！这个这么放尾巴，尾巴放进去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歪呀，666可以播，全网啊，只有我阿浩才能钓这种大货了，全网全快手，